今天在台南市跟高雄市释放台风假的，但是呢，当地民众说好像现在感觉没有什么风雨。我们要先请教宣彤，是不是时间还没有到呢？好，没有错，台南和高雄呢放了台风假，但是很多人发现呢，他们会去百货公司去玩，甚至是看电影，而且天气很像都还蛮好的，现在也都还没有风雨，只是要告诉您时间还没有到，因为越晚呢天气会越来越差。我们先来看到它的位置，现在就在鹅銮鼻的西南方，大概是190公里，持续的是往北北西的方向来前进。它的目的地呢是往金门的这个旁边这边来靠近到中国大陆，但是在这段期间当中呢，其实是距离台湾最接近的时刻，尤其是下半天，它整个迎风面的情况之下，就会为高雄、台南以及澎湖带来一些风势以及雨势。尤其要提醒的就是在澎湖地区以及金门地区，因为他们没有地形屏障的关系，所以风雨都会来得更加的剧烈。那么不止花东地区，像在整个南台湾都要留意。那么再带大家来关注到的，就是在风势的部分，刚刚有提到在离岛地区缺少了地形屏障，所以风非常的强。所以来看到在今天金门的乌丘呢，就有被测得阵风是来到了11级，就连平均风都有9级。那么再注意到在本岛地区、恒春半岛以及在大台北地区也有大于10级的阵风，不排除在今天以及到明天的清晨呢，整个台湾以台北来说，还是有机会会出现8到9级的强阵风。主播。而目前雨下的最明显地方就是屏东县、花莲县还有台东县了。宣彤，降雨热区之后会转移到其他县市吗？好，没有错。这个今天呢，跟昨天呢，其实降雨的热区基本上还是以花东地区为主，但是在下半天开始呢，整个西南地区的民众要留意了，因为雨势和风势就会开始出现。那么先来提到的是，在昨天一整天，花东地区，尤其像是屏东大武山的民众呢，感受很有感，因为他们昨天一整天呢，24小时的累积雨量哦，就来到了600毫米以上，甚至像是在花莲也都超过了300毫米，在部分的乡镇。所以我们就来看到，在今天呢，其实气象局也持续发布了豪雨特报，包含像是在花莲以及在台东的山区，以及和屏东的山区。另外，像是在台东以及宜兰的山区呢，同样也是发布了豪雨等级，提醒民众要前往山区都要注意摊方落实了。那么未来几天天气变化呢？其实主要上来讲，还是以在礼拜5为主的话，基本上是整个台湾的东半侧雨势会来得比较强一些。那么在西半侧地方呢，到时候也会慢慢的风雨变强，尤其除了像是这个刚刚提到的台南以及高雄之外呢，还包含像是在澎湖等地以及金门呢，雨势也会渐渐的出现。而这样子要一直维持到礼拜5以及礼拜6，甚至到礼拜日，水汽都依然是多的。所以提醒民众，在未来1周你出门的时候，即便没风没雨，台风已经走了，这个雨具还是要记得携带。主播。好，再来关心这一次台风来袭，我们看到台中好像没有什么风雨，而且呢，台中很少放到台风假。宣彤是不是在网络上就引发论战呢？是的，没有错。其实很多人呢，如果你自己有印象的话，你喜欢出去玩，你会发现说，很多天气，包含像是整个台湾天气都很差的时候，水汽很多，但是你到了台中，常常非常的干，而且天气也很好，甚至连台风天都还会出现大太阳，所以他们都被认为是全台湾最适宜居住的都市。那么我们就来看到了，现在就有网友在网络上来讨论了。他说，台中因为地理位置的关系，几乎是放不到台风假，冬天也不会像台北这么湿冷，就算是交通啊，也算是南北的中心，南来北往很方便，是不是很适合居住？那么这一个 po 文一出来之后呢，很多的网友都分享了他们的意见，包含像是在地人也就说了，台中就是因为太宜居了，所以才会越来越多的人迁入，不止其他的中部地区的人都过来，甚至也把6都的人也都吸进来。那么另外像是其他的在地人呢，则是持反对意见，他们认为说现在就是因为太多人来到台中来居住来玩了，所以会导致停车是相当的不方便，而且冬季的时候呢，空污也相当的严重。另外还有像是大众运输也不像台北这么方便，要好不好，要坏不坏，甚至很多人的印象都是捷运不比公车还要来得好，以及在社会新闻上面，我们也常常会看到有像是庆忌或者是球棒队的出现，所以治安问题也出现了疑虑，让大家觉得真的是台中很适合宜居吗？主播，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TVBS 新闻网 APP。